就用书声、笑声、掌声一起来提升，在勇敢斗还有行动努力来带动我们的信心、决心、诚心、耐心、慈悲心，可发扬孝道、人道、一天道，用行功必能成功，荣华会上在庆功。就用书声、笑声、掌声一起来提升，我们的信心、决心、诚心、耐心、慈悲心，可发扬孝道、人道、一天道，用行功必能成功，荣华会上在庆功。信心、决心、诚心、耐心、慈悲心。